1944年6月，可以说是第二次世界大战最重要的一个月份。人们所熟知的呢，就是电影《拯救大兵瑞恩》里记载的欧洲战场6月6号诺曼底登陆。而实际上，那个月在亚洲还有两个战场，双方出动的兵力和战斗之惨烈，绝不逊于诺曼底登陆。一个是没有多少人知道的6月15号太平洋战场上塞班岛的浴血战。再一个就是更少人知道的，在中国战场上从6月16号日军开始进攻长沙衡阳的长衡会战。三个战场双方出动的兵力都在20万以上，总数有100多万的兵力，可以说是第二次世界大战同盟国和轴心国之间的大决战。10万多士兵在这三个战场上丧生。中国战场上的长衡会战是日本1号作战计划的重要一环。日军呢，从6月16号开始进攻长沙，6月18号长沙失陷，然后兵锋直逼衡阳，展开了日本战史所称中日战争中最重要和日军伤亡最惨重的一次城市争夺战。这是一座抗日战争中政府唯一命名的抗战名城。像是这不是斜着的。这是一座在当时成为全世界注视中心的英雄城市。军事重要的对比上呢，当然是首要的原因。这是一场中国8年抗战史中最为惨烈的城市保卫战。死守都是杀伤，把守了的拼。这是一场被称为中国的斯大林格勒保卫战的城市争夺战。最后是全部壮烈牺牲。它就是衡阳保卫战，它发生在1944年，它历时47天，影响整个抗战战局，使日本军队付出了最为惨重的代价。从6月23日到26日，彭山勇命令第68师团、116师团强度下降，向衡阳守军发起正面攻击，同时命令独立第5旅团突破第10军第3师第8团在衡山的阻击，快速向衡阳的西北方向进逼。方先觉针锋相对，将2个主力师预备第10师防守主阵地汽车西站至湘江大桥一线，第3师防守汽车西站到霞神渡一线。英勇的衡阳保卫战开始了。方先觉为了振作士气及便于指挥，特意将军指挥所设于衡阳南郊5桂岭的湘桂路局内，距前线仅300公尺。日军几次冲到他的指挥所面前，但他仍沉着镇静地指挥战斗。他的表现起到了稳定下属官兵情绪的作用，官兵们见军长如此镇静，也都镇静下来。当时他的这个指挥所距离前线只有300米，只有300米。那么敌人经常是冲到他的这个指挥所附近，但是呢，方先觉总是表现得非常的这个镇静沉着。在这个方先觉的这个蹲指挥所附近，敌人一下的尸体就有1000多具。日军的第一次总攻在6月26日正式展开，火车西站附近的亭滨山和高岭成为日军进攻的首要目标。亭滨山、高岭两个高地东西相距约600公尺，地处枫树山、张家山阵地南侧200至400公尺，属于中国军队南线主阵地前的重要据点。亭滨山和高岭是预备第10师、第30团防守的江西会馆和临江高地5桂岭的前哨警戒阵地，分别驻1个连和1个排的兵力。守卫这两个据点的是衡阳守军豫十师第3团的第7连，团长是叫张德三。那么这个张德三啊，非常的这个骁勇善战，这个有猛张飞之称。那么他喜欢喝酒，也喝了酒之后，这个打仗特别勇敢。那么早在这个战斗开始的时候，
这个张德山啊，就立下誓言，就是誓与据点更存亡。日军攻击之初，以为这不过是两个孤立的小据点，于是在炮火和飞机的掩护下向我阵地发动猛攻。一时枪炮声命如骤雨，两个阵地全部被硝烟炮火所笼罩。因为就是两个小据点，是不是？而且守军也不多，是不是？一更才一个连，一更才一个连。田兵上是有两个排，由这个张德山率领。那么高连呢，是一个排，是一个排。兵力也不多，那么日军就没有把他看在眼里面，以为这个很快就可以跟战。但是呢，这个战斗开始以后，日军啊，在这两个据点之前，遭到了守军的这个极其顽强的抵抗。高岭为张家山和枫树岭两大据点之间的一个小丘陵，只驻有守军一个排兵力，相距两大据点约400米。日军100多名士兵冲到高岭阵地时，先是被预设的地雷阵炸得东倒西歪，待到剩下的日本兵回窜时，又遭到张家山、枫树山两大据点的测试火力网的夹击，进攻的日本兵绝大部分被歼，只有少数几个人逃回。高岭那个地方就是一个排，日军进攻的部队呢，起码是我们10倍以上。你说他就是走起来压都压死你了，对不对？你怎么能守得住呢？但是他也艰苦地守了一两天，消灭的敌人呢，是他们自己士兵的多少倍以上。日军于是集中炮火轰击两高地，守军炮火立即予以还击。这种炮战僵持多时，此起彼伏，命如骤雨。浓密的炮火中，日军又发起数次冲锋，守军官兵好像从灰土中钻出来一样，但依然火网密制，毫无衰减。日军仍不能进前，炮火重新开始轰击，周而复始，直至夜幕降临。基本上他是用炮弹把这个山都翻了一片，所以我们的战士主要是牺牲在他的这个炮弹下面。飞机的轰炸，轰炸之后就是用大炮，这个做这个地毯式的炮击。到6月27日凌晨3时，高岭的枪声渐渐停息。排长李建功政委与预备第10师30团307连1排的全体士兵争邦，日军占领高岭。高岭的守军是一个排，第七连的一个排。那么这个排在这个高岭上面与敌人苦战了一天一夜，苦战了一天一夜。那么最后是全部战力牺牲，高岭这个据点才告失守。稍后在亭兵山高地，30团前进警戒部队第七连在勇敢善战、素负盛誉的连长张德山的率领下，经过两天一夜孤立无援的苦战，顶住了日军一次又一次疯狂冲锋。在四面受敌、众寡悬殊的情况下，又浴血奋战。据守亭兵山的这个第七连的连长张德山，他本来是可以撤下来的，他在这个6月27日，当这个战斗进行到最激烈的时候，他给这个御十师的师长苟先才打电话，对他说，师长，我以后可能见不到你了。那么这个苟师长听了以后就对他说，说张德山，你要听我的话，如果日军根据太猛烈的话，你可以放弃据点，撤回主阵地。我让你们团的团长用火力掩护你撤退。张德山，河北人，航务出身，高大勇武，姓世久，为人直率忠诚，勇猛善战，人称猛张飞。张德山在守卫亭兵山之初就立下誓言，必与阵地共存亡。那么到最后，这个亭兵山的守军
包括这个张德三在内，只剩下四个人，剩下四个人。那么张德三和他手下的这几个士兵就与敌人展开了肉搏。那么最后这个张德三他是被这个日军呢用刀砍死，用真刀砍死，全部壮烈牺牲。近两日夜激战，日军虽然占领了高岭和亭兵山这两个我军前进警戒阵地，但日军付出了沉重的代价。在这两个高地四周，日军几十不在一千军以下。日军第一个进攻的大队自大队长及以下军官全部阵亡，整个大队最后只剩下20人。除城南战斗激烈外，城东岸的战斗同样艰难。6月27日，日军攻到了我军主阵地江西会馆和五桂岭枫树山前一带。这时陈纳德将军指挥的中美联合空军派出大批飞机凌空助战，牢牢掌握了战场制空权。这期间还发生了一起争夺中国飞行员的故事。6月27日上午9时，中国空军6架 P-40 战机飞抵衡阳上空助战，俯冲轰炸与低空扫射反复进行。此时日军进攻受阻，急忙撤退。正当中国士兵仰面观看空军的英姿时，忽然间一部战机尾部冒出浓烟，机身摇摆不定，眼看就要坠机。飞机落下来，落在这两个正在的中间，我们先去抢救，拖回抢救，两边跑走，我就不跑，把我们跑搞出来，等其他都跑，打，那火力还打得像这厉害。中日双方顿时开始了一场激烈的炮战。虽然中国军队的火炮只有十几门81毫米的迫击炮，但是因为轰击的精度很高，使得日本步兵不能靠近飞机。随即，日军也运用火炮封锁住了中国守军前进的道路。此时，战机迫降的位置离亭兵山高地最近。亭兵山呢，那个连长啊，就张德山，他就派这个排长，叫做张世禄，去营救6个人，6个士兵。这6个士兵呢，日本他也是势在必得，要抓住这个飞行员。这个张世禄给3个士兵就牺牲了，另外3个士兵呢，就把这个飞行员就救上来了。救上来的时候呢，他已经受了重伤，大概是把这个喉咙啊、嗓子那地方冻了伤，把他送到军部。获救的飞行员名叫陈荣祥，在当时的战事下，他没有机会回到后方，于是他就留在第10军指挥部担任空军参谋一职。陈云祥的工作主要是改善地面部队与空军的沟通障碍。在当时，中国军队没有空地沟通的电台，一切联络只能靠信号部。但是当时的信号部存在很多弊病，于是空军在这种情况下只能对可见目标进行攻击。因此中国军队的陆空军配合作战一直存在着较大的难度。他把这个空军部队规定的一些地面上的这个型号啊，他根据实际的情况进行了改革改制，使这个上面的空军能够看得清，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还能够分清敌军的
这个距离兵种什么都能够分清楚，啊，就是宏大的话就有目标，啊，这样呢是在这个对于第十军这个地面跟空中的联系方面起到很大的作用。失去了制空权，日军于是改变战法，白天不敢再战，直到夜晚才来进攻。他们实行肉弹主义战法，以三四百人为一组，打着赤膊轮番进攻。但夜晚打仗还是与白天打仗一样，都是短兵相接，完全靠刺刀、手榴弹冲来杀去。日军妄想以这样的肉弹精神战法来摧毁国军斗志，他就往上来投机。往上一听到弹子响呢，国里就手榴弹就丢出去了。那就是好像是，可是枪呢，到那时候好像没放到作用的样的，就是手榴弹。开战没有几天，弹药的消耗量远远的超出战前的估计，尤其是手榴弹、炮弹的消耗。于是，御史师三十团团长陈德豹命令所辖部队要沉着应战，坚持三不打原则：看不见不打，瞄不准不打，打不死不打。他命令部下，在日军靠近守军阵地前的障碍物时不要射击，以防日军窥探守军的火力部署情况。等到日军大部通过外围障碍物后，来到守军阵地外壕时，利用交叉火力进行必杀，待日军到达绝壁攻势前，使用手榴弹将其消灭。那么这个日军进到这些峭壁下面的时候，本来以为安全了，是不是以为这个枪打不到了，那么正到他们这个清醒的时候，那么手中的这个手榴弹就这个层天而降，是不是，那么就把这些日军就全部消灭在这个峭壁之下。我们打死这个手榴弹啊，就是为了这个增加这个作战的力量啊，就是部队啊、连长都教这个战士啊，暂且的做好了投掷的方法，把三个手榴弹空进一孔，啊，这个爆炸的能力相当强，啊，而且他日军攻了离这个攻势比较近的时候啊，我都是当过手榴弹的杀伤范围以内，啊，基本上都是在20米以内，啊，他手榴弹一投去的话，那日军是大片被杀伤了，啊，是日本对这个第十军的手榴弹，他是相当的害怕。方先觉所设计的绝壁攻势，不但充分地利用了衡阳城南的地形地貌特点，有效地为进攻的日军制造了进攻障碍，同时还可以弥补自身炮火不足的劣势。设计初衷既利用地形特点制造人工绝壁，使日军在进攻时必须携带较长的云梯，从而可以影响到日军的进攻速度。同时绝壁攻势可以尽可能地保护守军士兵的生命，还可以利用手榴弹对绝壁下方的日军造成致命的攻击。日军在他们的战史中就指出，这是他们在中国战场遇到的最为周密的攻势，是中国军人智慧和努力的结晶。进行到6月27日黄昏，中国守军的阵地均被失守，五桂岭、枫树山、张家山、虎形巢、马子坪各阵地所受日军进攻压力最大，防守阵地的设施损耗较大。天亮后，中国军队28团迫击炮连连长白天林在枫树山观察所对敌军阵地进行地毯式搜索时，发现了一个意外的目标。
不走正前方八九百公尺、七八百公尺的地方，总有家丁，起码七八个人，三十个人都有。我一看，这是好目标。怎么会一个地方有这么多人给我向我们阵地侦察呢？这证明到是不是团战了？我都看到以后，马上下决心，喊国防一发，集合。一哈八发炮弹打出去以后啊，一哈就命中了几个人，那还过瘾呢，看着。白天林没有想到，他的这次炮击将整个日军六十八师团的指挥层完全摧毁。日军六十八师团长佐久间中将身负重伤，参谋长原田真上校及参谋人员均负重伤。白天林真是战果辉煌，但此时他不可能知道，第十军方面也不可能知道这个战果，因此白天林没有得到蒋介石的及时嘉奖。直到战后查阅日军战史时，才知道自己这一天有那么大的功劳。正好这个炮弹呢，把这个佐久间文就打中了，受了重伤，使这个整个的六十八师团处于一种瘫痪的这个状态。这是开战以来日军遭受的最大一次损失，就是他们这个一个师团的指挥官在这里受伤。衡阳保卫战开始之际，中国军队的士兵根据日军在进攻前都会进行猛烈的炮轰或是飞机轰炸，然后才是步兵进攻的特点，总结出一套自保的方法。就是在日军炮轰或是轰炸时，士兵都会躲到掩体内进行躲避，待炮火结束后再进入阵地阻击进攻中的日军。同样，日军也观察到了中国军队的这一特点，于是就采用了更为卑鄙的手段进行进攻。6月30日午后，日军对五桂岭南端的前沿阵地进行大规模炮轰，守军急忙躲到掩体内躲避炮击。就在此时，日军开始放毒，致使欲实施的28团七连全连80余人牺牲。这个事件被国统区各大报纸报道，在全国乃至世界上谴责日军的卑鄙行为。与此同时，方先觉命令全军防毒，并将仅有的防毒面具送往一线。同时，欲实施的预备队不得不接替第七连原来的阵地。这么一来，欲实施的整个部署就被打乱了。预备队的投入就代表了今后的战斗中，欲实施再也没有预备队可派。此时，衡阳城南线阵地压力增大。日军攻克高岭、停兵山两个高地后，将进攻重点放在中国守军据守的张家山阵地。张家山有特点，它是三个小小山包组成的，就是你攻我的一个山，我另外两个山可以援助，啊，这日本他就没有考虑到，他虽然炮轰了，啊，我们就暂时牺牲了不少，但是呢，有的在掩体里面的还，是吧？这个能够自保的这些战士，那顽强的打击这个来侵略这个日本。6月30日深夜，日军大举进犯张家山高地前的227.7和221阵地，士气凶猛，两个阵地陷入日军手中。欲实施30团团长陈德利不得不亲率第一营的预备队及团长直属部队编成一个连，星夜来增援。天很黑，晚上的时候啊，都看不见这个人，不知道是自己的这个同胞还是敌人的士兵。这我们的战士参与的什么办法呢？就是摸摸这个，你这个衣裳是卡其布，很光滑的，就是日军军医指导之他是这个粗布啊，就是我们自己的士兵啊同胞。在这种情况下呢，所以敌人风险又比较大。经过一夜的激战，在高地上的中日部队纠缠在一起，此时双方增援部队无法进行增援，只能停在半山腰，等待天亮可以分清敌我之后再进行战斗。最精彩的地方就是那个团长陈德利
他抓住了一个转机，抓住什么转机呢？就在天快要亮的时候，他就带领着战士进行这个山头的抢占。因为你过早的动了，敌人就开枪，对不对？敌人也知道呢，要在这个天亮的时候抢占山头，因为天一亮就会清楚地看到对方的这个面貌。我们的承诺讲，早五分钟到达山顶。双方开始进行萝卜战的时候，我们在上面，他在下面，是吧？你山上往下面这个打的话，那一个攻势是泰山压倒之势，所以把敌人打下去了。啊，所以三十号这一天呢，经过反复的这个争夺战啊，敌人损失在1000多以上。天亮之后，横躺竖卧的日军尸体与我军坚固如初的阵地，确实让日军指挥官们触目惊心。日军赶着成群的老百姓来收尸，这是一段双方不约而同的休战时光。枪口对峙着，但谁也没有先开火。双方的指挥官都紧皱着眉头，心情复杂地看着民夫们胆战心惊地在洼地水塘壕坎坡地上翻捡着，双方都在等待着将这一切磨去后的重新开始。他这个三天攻下衡阳的这个大法就这个破灭了啊，因为他准备28号三天攻下破灭了。日军展开衡阳第一次总攻时，对南面和西南面的丘陵状的小山包并没放在眼里，这些号称五桂岭、虎形草、枫树山、张家山的重要高地，实际只是一些标高不过40-50米的土岗。但一经打起来，日军逐渐发现衡阳守军的攻势设计精巧无比，几乎每条土坑沟脉、每一个水田鱼塘都发挥了它的防守价值，其防守的立体几何的空间意识发挥到了极致。日军在这些看起来毫不起眼的山岗土包、沟坑凹脉、田基塘坝面前吃尽了苦头。守攻的日军根本没有想到，一号作战的宏图大志险些就栽在了这些不起眼的小山包下面。方先觉为激励士气，经详查各部队战斗情况，将有功人员报军事委员会叙将。30团团长陈德弼获颁忠勇勋章，成为衡阳保卫战开战后获得勋章的第一人。当天下午，飞机就空投了这枚勋章和颁奖命令，第十军全军上下受到极大鼓舞。经受住了日军疯狂进攻的衡阳，成为救星般的城市，广受全国的瞩目。人们把太多的希望寄托在了这座陷入孤立的小城之中，衡阳也成为了中美国际形势的一个焦点，成为当时民族精神、国家实力的一个标志。第十军将士们也被一时间蜂拥而来的赞誉和歌颂所迷醉。当然，远在衡阳的第十军当时只能是凭着和弹药一起空投下来的《中央日报》知道这些的，但第十军又是清醒的，外援不知道在哪里，日军还在增兵，眼前的阵地是一寸都马虎不得，该修的修，该补的补。就在衡阳城中第十军苦撑苦斗的时候，日本的大本营、日本中国派遣军司令部也正陷入空前的惶惑和迷茫之中。他们难以接受的事实是，一个小小的衡阳城居然挡住了日军打通大陆交通线的步伐，一个区区的国军第十军竟然打退了由日本帝国倾力打造的一号作战的钢铁洪流。接着为您播出《中国重器横飞中国》。